亲爱的网上所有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咱大家继续收看到咱好庭八二生祥新年盒。伫遮要甲咱所有观众朋友大家报告一个好消息吼！伫咱即个10002年2月，也就是咱即个旧历的过年了后，吼，咱好庭八二生祥新年盒要开课。咱第一遍开课，咱是超10年啊啦，超10年有啊。但是咱即边要开课，我是安尼一直伫咧考虑。哦，一直伫咧考虑嘿，但咱尾后咱交咱汪凌生老师两个做一个讨论，哦，做一个讨论嘿，结果好决定，即届要来开课，但是咱人数有限嘿，咱人数有限，哦，咱无讲即届一个班级安尼上到遐侪人，吼，咱无要安尼做，吼，所以讲咧，即摆看了电视节目，赶紧。哦，赶紧电话举起来，赶紧报名。哦，时间到，咱人数到，咱就无要去互人参加咯。哦，咱袂讲即届要教遐侪人，咱无要安尼做吼。所以讲咧，即摆看了啊，赶紧电话举起来，赶紧报名。哦，10002年的2月，就是咱这旧历的过年了后，咱正式要开课吼。旧历过年了后，咱正式要开课。所以讲啊，毋通错过即个机会吼。即届搁开课，搁人要等偌久啊？哦，咱第一届开课是应该超10年有啊啦，10年有啊吼。所以讲咧啊，毋通错过即个机会吼。来，咱今日要来探讨即个名，伊姓马，伊是加5年即条生年马，吼，加5年即条生年马嘿。即个马伊出世伫王家，有抓无？有嘿。即个名咧，红人有，人际关系有，贵人有。工作咧做，开花做，客商啊做，啊，即个财库嘛有。歹势吼，伊当你的生肖学来讲，即个名是会用的，是 OK， 啊，毋不咧，爱去了解伊的生辰八字五行欠的有报着，这才是重点。哦，先天出世的年月日时4条起啊看卖。五行欠啥物？有报着，佮生肖学佫会用，按即个名是 OK。哦，即个名是 OK。所以即个名吼，要会用哩，袂用哩，咱爱去了解。哦，咱即阵有人咧改名，改一名3分钟、5分钟，敢若问我姓啥物个，几年厝的，按写5个名互你，啊，等于你家选，安尼好啊。啊，偌济3600。号名啊，遮尔简单。咱世间无新鲜啊！哦，号名啊，遮尔简单，世间就无新鲜啊！我敢做一个人客的资料，爱4、5点钟。做一个人客的资料，哦，我老师哪能遮久？是安尼遮久？4条8字起来，先找出喜用神，就是讲五行欠啥物，然后来配合生肖学来号名，然后把你生出啥物个性拢来你找出来，各种的神煞嘛帮你找出来，尤其咱这小宝宝。小宝宝有即个小离关煞，咱嘛帮你找出来。过来同重要就是即个流年太岁，倒一年了钱，倒一个官司，倒一个血光之灾，倒一个车祸，咱一项一方法会找出来。找出来了后咧，咱佫教你方法。一般人咧排流年袂晓你看无，咱惊咱观众朋友看无，咱佫来注明民国几年生，民国几年，佫来注明民国几年，你爱注意你会发生什么代志。哦，我交代你要注意，你会发生什么代志？然后我教你方法，要安怎破解这个流年太岁，会当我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这就是咱以种但不同的姓名下就对。好，来，咱今日要谈这个名咧，按你来讲是会用的，毋不咧。咱讲过爱去了解八字，哦，爱去了解八字，嘿，这就是咱好庭八字。生肖姓名学以种但不同的姓名学吼，对生肖学有兴趣的，赶紧电话举起来，电话来顾起来，吼，赶紧报名吼。来，毋通错过即届机会，错过即届机会，过来啊，等你足久的吼。祝大家幸福快乐。